墙面上起泡、掉皮、发霉该怎么办？比如像这个墙壁上，一大块一整面都是的，现在我们就来处理一下。看这个面积还是挺大的，不知道是长时间是这个墙壁有裂缝漏水进去了，还是这个窗子有裂缝漏水进去的，引起的受潮反碱。像这种最常见的解决方法就是用腻子粉或者抹灰的方式把这边全部给它修补起来。不过这边面积比较大，而且也比较麻烦啊，所以说最根本的原因没解决掉，我们长时间还会出现这种情况。所以我们用一个最简单的方式，就是用这种贴纸来给它贴上去。这前面是白色的，后面是一层贴纸，像胶带一样的，可以直接粘上去。我们来试一下效果怎么样。由于这上面很多都掉皮了，所以说我们简单的给它处理一下，清理一下，不然的话这个胶带粘不上去。再用点湿抹布把墙壁灰尘擦一擦。好了，现在我们开始贴，先从这个边上开始啊，然后一路贴过去。整体的大概就这样贴了一下，这个后面啊很黏，一个人贴不太好贴。为了更漂亮一点，我们把这个给它弯过去，把这边给它贴上，用壁纸上给它划一下。再用壁纸刀给它去掉多余的，划得整齐一点。全部搞定，效果大概就像这样，感觉还不错啊。像这个还是很黏的啊。你们觉得用这个贴纸修补怎么样？感觉看着还可以吧？